接下来带您来看到重点新闻，大学学测刚刚结束，这次有将近150,000名考生应考，国文题目让考生们普遍觉得有创意好发挥，其中非选题还让李白大玩穿越，古时候是举头望明月，现代人却是低头玩手机。不过不少学生也觉得这次学测数学跟英文最难，像是英文作文跳脱历年来以看图说故事的题型，今年给出2本不同的书名，要大家二选一选择想看哪一本书，还要猜想内容。另外一则是国际新闻，全球恐怖攻击行动真的是越来越多，接近组织伊斯兰国 ISIS 把斩首日本人质后藤健二的影片上传到网路，后藤的家人看到影片相当哀动，后藤的妈妈说儿子是为了营救日本同胞才会不顾危险去到叙利亚，请大家记得他的勇敢与善良。另外在巴基斯坦南部的什叶派清真寺也遭到恐怖炸弹攻击，造成61人死亡。